安装焊丝盘，推一盘5公斤焊丝，安装到盘轴上，把螺母复位，打开送丝机构，断焊丝头弯曲的地方，穿到送丝管内，做压丝轮穿到机器体外，压丝机构安好，电源按动枪开关，开始往外送丝。焊丝留有8毫米左右，焊接时不宜过长，这样按枪就可以正常焊活了。